随着电视观众整个夏天的音乐选秀节目渐渐到了白热化的阶段，各卫视也是奇招尽出。而最受关注的无疑是中国好声音与快乐男声的对垒，全新赛事话题争议，明星导师都赚足观众眼球。其中最吊人胃口的就是令人惊艳的明星嘉宾助阵，快乐男声请来的非专业歌手范冰冰、杨幂、郭敬明等话题性十足的威神点评，而好声音也要来王力宏、苏打绿、ella 等专业实力唱将把关。栏目之间的激烈角逐也让观众各成一派，如何满足越来越挑剔的观众？临近尾声，如何出奇制胜？就此，东兴娱乐近日专访了中国好声音宣传总监陆伟。现在已经不是说现在电视观众没有那么好互动，不是说一档节目里面要请到几个大牌的明星或者是有关注度的明星，他就一定会来看你的，他还是会更侧重于关注那个有品质的节目。我觉得这个是在目前整个观众的审美品味大幅度提高的情况下，只有节目品质才会是收视的保证，他的东西充其量只是锦上添花。所以这一季我们在最后一场年度好声音之夜的过程当中，我们会把所有的重心全部放在4位导师的4名最强学员如何去竞争这个唯一的一个年度好声音的名额。而之前的不管是那个演唱会，就是之前的演唱会的阶段的这个演唱阶段的演出也好，包括之后的颁奖阶段东西也好，我们都会大幅度的压缩。应该讲，我们也不会去主动会去邀请那个所谓的神秘嘉宾啊或大牌明星再重新到这个舞台上来，这个可能性比较小。节目受关注度越高，选手的人气越旺，争议也就越多。此前就曾爆出霸王条约、节目组操控黑幕等质疑，是否必须与节目组签约才能继续晋级实现音乐梦想？就这一争议，做好声音宣传总监陆伟回应道：其实任何一档真人秀节目到逐渐往前赛制往前推进，越来越名次越来越往前的时候，都会伴随着一些争议，因为观众对于学员的喜好是非常多元化。就是好声音其实从去年开始都是从坚持的是这个签约本身和他是否在舞台上继续往前走是没有关系的。今年我们更加采取了这个更加这个严格的手法，就是我们不再和学员在比赛进行的过程当中签约，就所有的签约我们会在比赛全部结束之后才完成。无论怎样，选秀节目在为观众奉献音乐大餐的同时，更多的造星平台也确实能为不少怀揣梦想的年轻人提供机遇。近日有消息传出，中国好声音将被拍成电视剧版，而剧情就是围绕学员的感人故事展开。此前关于选秀歌手故事性太强，一度引发炒作质疑，不知电视剧版的好声音开拍后会看到哪些选手熟悉的故事呢？就是我们确实有拍摄好声音电视剧甚至好声音电影的计划，但这完全是那个重新去撰写剧本，重新来让这些好声音的人气学员来进行演出的。这当中可能会有一些少数学员的个人故事的一些缩影，但完全不是说是就在电视剧或电影中就是完全的就是展示某一个或者某一